总统赖清德率领选区高雄屏东勘灾，根据上新发布的政党形象调查，以爱台湾甲台独的印象调人心。国民党主席朱立伦是亲中宽谬，民众党主席郭文铁人是真巧，但是他也变来变去。哦，来看赖清德，正面的元素比较多，所以他是站稳成熟期。所以柯文哲呢，他属于一种成长期的有潜力，但是潘森不一定保证大汉，你中途可能会被干掉。我是觉得台独是一个负面品牌吗？以你的这个民调做参考来调整它的路线的时候会倒大霉，不一定只是一个像坐标而已啊，大家啊纯参考就好，其实它不是一个价值判断啊，负面啊没有啊。前民进党立委林落水质疑民调的价值判断，另外在政党的形象，国民党较突出的是两岸和平、亲中、对台。民进党是民主、团结、甲台独；民主党是改革、制衡，佮有较敖变来变去。国民党哦，就是他走在一个想要走在一个中间，但是当你对老共不够强硬的时候，老百姓选民就觉得说你亲中嘛，我就加倍比民进党更爱台湾给你看。老共产党如果做什么事，你觉得不对，国民党第一个冲出来讲啊。赵小康就真烦恼，国民党可能无法度搁再执政，毕竟政党的形象调人心，想要改变，恐惊无遐尼简单。你是新闻台北报道，更加侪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联系新闻网。